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一切全部来设想，人生人生路途坎坷，这是英雄。失败痛苦大家就是对你的路用，这你一定爱变容。 你就精心把它用尽，冲冲冲冲冲冲，心花意浓浓用。我好，陈晨涛先生，请准备。 来设想，人生人生路途坎坷，这是英雄。失败痛苦打击就是对你的练路用，这你一定爱记住，付出真心，把它用尽，冲冲冲冲。 心花意浓用。英雄，失败痛苦打就是对你的练路用，这你一定爱记住，付出真心，大大用尽，冲冲。